She was a pilot in her early 20s, but turned out to be the second Chinese woman in space. Who is Wang Yaping? What's it like to be an astronaut? And why did she pursue a dream in the no man's land? Yaping, 你好。你好，谢谢您接受我们采访。别客气啊。今天我们第一站去哪里呢？我们去水下吧。水下。嗯，好。Before astronauts can launch into space, they need to go for a swim. This is where Wang and her colleagues train, as water provides the best medium on Earth for simulating the weightlessness of moving in space.The staff told us that this training tank, 10 meters deep and with a diameter of 23 meters, is the largest in Asia. 这是今年第一次下水吗？对，21年第一次下水。对。这是什么神器？这是我的神器。这是干嘛用的？要穿着这个到那个舱外服里面。啊。因为我的脚不是小吗？啊。这鞋是舱外服的鞋，特别大。所以就加个套，加个脚套，36变42，自己的神器，自己准备的。这一身要多沉呢？那是120多公斤。120多公斤。The training is strenuous, given the heavy outfit and the maneuvers that needed to be operated underwater.7 divers are assisting Wang to complete her moves, which will be monitored by staff in the control room. Nanwang 的吧，我觉得就是航天员这种刻苦的精神吧。天上是我们，比如说5个小时的工作任务，那么我们一般来讲在地面就要做50个小时的水下训练。比例是1:8到1:10，我们一次水下训练就要都4到6个小时。如果是一个比较复杂的科目，或者是操作很多很累的情况下，训练结束以后，体重能降低1到2公斤，我是特别佩服航天员通过训练去把这个流程做到最优。As Wang was worn out after the training, it was not until 5 hours later when I met Wang again. Hey, Yaping 姐，又见到你了。你好，辛苦了，训练这么久。哎呀，已经习惯了。那这个场地是做什么训练的？这是我们的离心机训练的场地，也是我们所说的超重耐力训练，因为我们航天员，乘坐飞船上升返回的时候，身体要承受不同的过载嘛，所以这个训练是非常重要和有必要的。嗯，看，这是我们训练的时候，航天员是坐在这里，以那个点为轴来进行旋转。The centrifuge creates high G forces by rapid rotation of its spinning arm, which holds a simulation capsule. An ordinary person is able to withstand 4G at most, but astronauts like Wang have to endure 8G during the training. 正常8G的时间是30秒的时间。在做这个训练的时候，你的脸会变形，你的胸部会感觉到呼吸困难，然后你的眼泪会就噼里啪啦，不自觉往外流，泪流满面。我们老说泪流满面，你就控制不住，整个过程都是这个样子的。以前他们有家属来看过这个训练，看了之后就说再也不来看了，因为根本就看不下去。这有2个按钮，我看到了。一个按钮呢是，我们右手是拿着药来做动作按钮，左手是一个红色的按钮放在这个地方。如果你训练过程当中感觉到不舒服的话，你可以随时按这个红色的按钮请求暂停。但是我们航天员大队成立20多年来，其实从来没有一个航天员碰过这个按钮。这个按钮虽然是握在我们的手里，但实际在我们的心里，它是不存在的，因为无论任何情况下，我们都不会按这个按钮的。
所以我当航天员以来，我觉得我也做了很多我自己认为我以前认为我做不到做不好的事情，但最后做到了，而且可能做得还不错的事情，就是那种突破感，那种幸福感是无以伦比的。In 2013, Wang was one of the three astronauts selected for the Shenzhou 10 mission and made her first trip to space. She delivered China's first lecture from space to over 300 students in Beijing. However, Wang doesn't spend much time with her own daughter due to her busy work schedule. 所以有一只老虎，你看其他的老虎在干嘛？有一次他的老师跟我说，他说有一次上着课，他就掉眼泪了，就流眼泪跟老师说想妈妈了，说我妈妈还在舱里呢，我想妈妈了，然后就跟老师说，老师我能抱你一下吗？我都不知道，他在家里人面前可能没表现出来，但是他自己可能心里边还是会难受。嗯，我就觉得这么小的孩子这么懂事儿。嗯，在2013年执行神舟十号任务的时候，那个时候没孩子，但是如果下次再执行任务的时候，我会对我的女儿说，妈妈要去太空给你摘星星去了，等着妈妈回来。No matter whether it's her family or her work, Wang is always reaching for the stars. And when I asked her, what would make one qualify for an astronaut? This is what she said.我们常常说仰望星空脚踏实地嘛，你要有脚踏实地的付出和努力，才会有仰望星空的底气。其实每天我们都没有去计算到底我们每天训练多少个小时，每个人都是这种感受，一定要把今天的训练圆满的完成好，不管几点。就是每次我觉得我们训练的时候，有很多航天员很多训练都是要突破自己这种生理和心理的极限。像普通人可能我累了，我不想练了，我就不练了，我练不动了，我跑不动了，我要休息了，但是我们不行。但是每次一出来就感觉特别高兴，就是因为觉得哎呀，我又练了一次，我离我的梦想又进一步，就是那种特别有成就感的那种感觉。就是我们航天员大队有一句话，有一种生活你没有经历过就不知道其中的艰辛，有一种艰辛你没有体会过就不知道其中的快乐，有一种快乐你没有拥有过就不知道其中的真谛。我觉得这跟我们的生活真的是太贴切了。其实从成为航天员到现在已经有10年多的时间了，这10年多的时间一直都是在用心在体会着这份追梦的幸福和快乐。征途漫漫，唯有奋斗，我们通过奋斗披荆斩棘，走过了万重千山，我们还要继续奋斗，勇往直前，创造更加灿烂的辉煌。